上课铃声响完了，学生们还没能到齐，老师先来一场机会教育。哦，你的蛮多诶，你是一个海贼。所以小朋友刚刚上课迟到就要机会教育。对对，来，蛮多嘞，蛮多嘞。你迟到了，准时很重要。准时到重要，准时懂聪优。这一堂上的是课语教学，小学生选修人数不多，也会有闽南家庭的孩子为兴趣而来。冯美玲激发学习的方法很多元，的确寓教于乐。因为他们刚开始叫他们这样一个字一个字讲很难，可能我就会叫他们用带动的，先教他们会唱会跳，然后自然就朗朗上口。然后我教课文就很简单，他们自然就会念了。道具、音乐结合自创的舞蹈，水果月历也能拿来当做教学图卡。老师做足准备的用心，还有这么一首，这你自己写？我自己写一下。这是你自己写？这是我自己写的，对啊。老师毛笔字写得很漂亮哎。没有。老师有趣的引导，原本不会的客家话很快的朗朗上口。突然窜出的朗读声是孩子们给的最佳回馈。是一俩，太一些，是特扮演火锅念。好，很乖嘞，好棒哦！哎，你好棒哦！这第一次，今天第一次教。冯美玲的课堂里学习始终很热闹。客家语言的种子轻轻松松、简简单单，正在下一代渐渐萌芽。蛮多诶，准时懂聪优。蛮多诶，准时懂聪优。